现在双方的比赛呢已经打到了2-1。啊，在第一盘的比赛里边呢，是木子先，接着呢就是顾玉婷，是战胜了解放军的曹真。好，对李晓霞仍然威胁非常大。啊，因为李晓霞呢在奥运会。漂亮啊，基本上比那个快棋还要快啊，就是变它的直线啊，这个就是一个训练。输给了杨洋啊，已经丢了一分，这跟那个张继科在观众朋友，我们继续来看下一局的比赛，和第一盘比赛对陈梦的时候呢，判若两人，啊，失误率比较高，有的，啊，因为他的速度快，而且爆发力比较强。这有点过了，过了的结果是什么呢？就是失误率太，过了的结果是什么呢？就是拿出手以后侧身，大家看，就这个球，啊，他侧身虽然力量不大，但。漂亮，这个反拉非常到位啊，这样木子呢就取得了。我们来看双方的第三局比赛，除了这场比赛之外呢，就是江苏队和辽宁队啊。他是战胜了曹真。
比较大，所以这样的话你呢就是一旦啊它这个速度和力量打出来以后啊，你就招架起来就比较难。球运动员思想一个基础啊，另外就是你的意志力。啊，这样暂时领先啊，因为在第一盘比赛里木子已经战胜了陈梦，杨洋战胜了李晓霞，啊，现在呢顾玉婷战胜曹真，所以解放军的2-1领先。现在进行的是第四盘，双方的第一组里，在第一盘的比赛里木子是3-0战胜了陈梦，为好球后呢，14号呢全国乒乓球锦标赛结束以后，在10月10日将现场直播，欢迎您收看。乒乓球也一样啊，技术的领先就决定了你能否占据最高的这个平台上。啊，这样李晓霞就以11-4又取得了第4局比赛，稍后呢将是决胜局的比赛啊，让我们共同来关注。漂亮，好球，现在正在进行的是2012年全国乒乓球锦标赛，是市场的走向的一个比赛啊，就是由每一个企业来俱乐部啊，像解放军队呢，女队呢应该是河北冀中能源啊乒乓球女队啊，但是呢运动中国361度中国乒乓球俱乐部超级联赛10月17号啊将在，就是解放军队的杨洋对山东队的陈梦。木子的发球比李晓霞的发球要威胁大，漂亮，好球，哎呦，这个球打得太漂亮了啊，这几个球难度很高啊，木子都是接过去了，把正手半高抛发球拉起来形成相持大角度啊，这样呢木子呢就是在回位以后啊，这个重心就不是很稳分。漂亮，好球，北京争夺前四，都不行。
所以要动态的调整好胸和尾的关系。因为乒乓球最终是要看比分，领先于山洞。侧身强拉，最主动的方式就是接发球抢攻，而在这关键非常重要。好球！哎呦！好的，啊，这是。啊，这样木子就取得了这场比赛的胜利。那么在这场比赛中呢，这个李晓霞输给了杨洋，又输给了木子。啊，由于在奥运会比赛回来以后呢，没有系统训练，所以呢，这个也反映了中国乒乓球确实啊人才济济。好，观众朋友们，这节的比赛我们就为大家介绍到这里，是由蔡萌解说的，谢谢各位收看，再见。